谢我们教发中心在交流计划这个架构之下，给我们老师有助理的协助，让我们能够有这个机会制作这个思维教材。但是我在这边要利用一个机会，我要特别感谢嘉玲，在她专业跟耐心的协助之下，我才有机会，也才能完成我的数位教材。也才这边能够跟大家分享，那因为只有10分钟的时间，我就很简短的从我的制作的动机，还有我的过程，还有学生的回馈，以及我个人教师的心得，跟大家说明。最后我会 demo 给大家看一下，学生对我的声音跟我的速度有一些蛮正面的回馈哈。虽然是法文的资料，但是我是用中文说明的哈。那首先我为什么会制作数位教材？其实我是一个电脑白痴，我很怕碰电脑的人。但是我在院长任内的时候，因为当时在4年前正在推动院内的数位教材，所以我刚刚主任说明年要由以院内为单位来分享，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机会。确实是当时我在院长任内，我也很想落实的一个事情。感谢主任的规划。所以在这样的推动之下，又刚好当时的北一区教学资源中心给老师制作数位教材的一个奖励。那我当时就想，因为我法语口译在国内我算是第一位开设的，中央大学啦，有时候因为在中立，而且我过去授课我也没办法过去，文化大学真的在比较远的地方的学生也希望能够有机会学校口译，所以我当时就在这样的一个天时地利人和的这样的一个条件结合之下，我就很勇敢的申请这个数位教材，其实我根本都不知道该怎么制作。等到有一天，那个怡慧跟嘉玲让我看，医学院一个老师叶老师制作的，让我看，原来那个画面跟声音是可以同步出现的。我当时为之惊喜，我说哇，太好了，那我不就是把课堂上我要跟学生讲的整个过程，我就搬到荧幕上就好了。我当时学到了，当时学到一个软体是 Camtasia。那我那个也是在怡慧跟嘉玲的，那我那个给我一个很短时间里面教我怎么制作，我把过程写下来之后，我自己在教学资源中心，我们9楼关了大概3天2夜，刚晚上是有回家啦，但是我就这样一整个让自己在那边录制，但是这个录制之前我整个规划都做好了，我先把我每个单元我要做的教材 PPT 我全部做好，我都先做 PPT。待会大家可以看到，那 PPT 做好之后呢，我要录制的时候，我就会把，比如说像我自己会影印下来我制作的PPT。那在录制之前，因为怕有时候会有些重点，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 PPT 只是一个方向而已，一个大纲，所以有些怕我会漏掉的地方，我就会在这个纸本上面我先记一下，这个待会我要提醒什么，我要讲什么。好，那这个是我自己的一个小小的技术。所以在我另外这个制作的15个单元里头呢，我事实上我是选择法语语法里面最难学习的地方。因为我除了口译是我的专长之外，文法也是我第一个专长，所以我知道学生在学习法文文法上很难的地方，加上4年级的文法课又是学生，我们是选修课，但是每次选修都几乎都40位以上的同学，也是因为有很多人修，加上又是学习上的难点。在这样的动机之下，我就是再来申请这一次的教材。当然，这个动机有第一次的那种很痛苦的经验，觉得那种痛苦的经验不延续很可惜，所以我就在想说，教发中心又有这个机会，我说好吧，口译之外那就是文法喽。好，那就是在这样过程之下，我就这样的一个背景之下，我就设计这个单元。那我用的是 Abracam 这个软体，我就觉得哇，比起我4年前那个软体太容易了。因为其实我还想，我这个人很守旧，我又想回去用我以前那个软体。后来教发中心在6月今年的6月就办一个教学工作坊哈，教我们老师认识这个软体。后来我要录制的时候，嘉玲说：“老师，你真的不要试试 Abracam 啊？”我说：“好吧，既然它是很简单的。”结果嘉玲又跟我讲几个简单的技巧，录制确实是非常的容易。我觉得整个录制过程当中呢，虽然一直要坐在那边很辛苦，但是录不好的地方又可以
重来，自己听了以后又可以重来。事实上，就是因为当自己不满意又重来的时候，变成时间花了很多。事实上，我15个单元，我一共后来完成的是6个小时30分钟。那当时教化中心在我们申请的时候说，以每个单元15分钟，报了多少钱我忘了，一个奖励。那我想15分钟其实很难设计，因为每次那个性质的内容，因为你很难说刚好是在15分钟。好，所以我就不管了，我就不管。当时我是用设计总 total 会有5个小时去设计，然后学校给了经费，让我用聘了一个助理。但是后来我在我做 PPT 的过程当中，核定之后我在做我的 PPT 的时候，我就按照这个单元我应该让学生学习的整个那个大纲、大方向、大致的内容，我就先安排上去了。那结果没想到，我后来会有一个单元是将近59分钟。那有单元呢，大概20分钟。那结果我们要回馈的时候，请学生回馈，因为我今年是休假研究，我没有课，我这个课是下学期才会上。教化中心家庭说还是请几位学生回馈。我觉得学生的回馈非常重要，因为我们自己都一厢情愿，自己在录的时候呢，譬如说我虽然是59分钟，我是分了好几个段落在录的，我自己不觉得它很长，然后还录得很高兴啊。口沫很飞的自己在电脑面前这样来讲的，结果学生说太长了，希望呢，每个单元限制在25分钟。我后来觉得这个年轻世代会跟我讲25分钟，我下学期我想再问学生，因为他的理由是说，你如果过长的话，他说老师我们就会离开电脑去做别的事情。我就觉得学生这样讲倒是挺有道理。25分钟，好啊，那我想以后如果有机会，我就会修正的。但是我还是会问学生，为什么你们会有25分钟这个标准哦？不知道是从哪来的。所以我在这个地方，我就觉得还是要感谢学生的一个回馈。在心得方面，我自己认为。对，还有学生给我的回馈就是，他说，因为教化中心都有几个开放性的问题，问他们这样的教材对他们学习有什么样的帮助的地方，学生都会说可以让他们不断的在重复，课前也可以预习。我想学生是课前预习跟课后复习，合乎我老师的期望。我也希望，因为现在大家都在讲翻转教室，我觉得在那个我们的毕业学分已经降低到128学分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可以让学生有第一个利用这个数位教材，他可以培养他的自主学习，他可以利用他自己上课，可能我们大家一视同仁，程度好的、程度差的一样听我的说明，但回家之后，他可以依照他自己课堂上比较不清楚的部分，他可以再听，再不断的重复的听。我觉得这是学生给我的回馈。当然，我说还是一样，我老师的期望。另外一个，我就觉得在有这样的数位教材之后，我下学期我还是会比较多设计一些课堂上的一些学生的一个互动跟讨论，以及当他们一来的时候，我可能会研究他们有没有先预习，预习之后可能他掌握的是什么，他掌握不够的，我就会在课堂上利用他比较不清楚的地方。我会在那个地方先是让我自己能够多加强。当然这个当中不是课堂上在问的，应该会在课前就透过现在都有 iCan 可以请学生先跟我们讲。好，我们下个礼拜有这个单元，在一个礼拜在下个礼拜上课之前，如果你们觉得什么是你们希望老师课堂加强的，我们那时候就可以赶快在临时补充一些讲义，让学生来学习。那最后应该还有3分钟的时间，我就让大家看一下我实际的成品。在这个单元里面，我们要我先看，其实我在这个单元之前，我有一个15个单元，每个单元的名称。要看的是，这个是，对，因为我觉得跟学生有一个整个的概观，就是他在这个数位教材里面他会学到哪些部分。所以我一开始是先一个全面的15个单元都跟他们就讲标题，跟他们讲一下。解析数位教材。学习内容包含下列15个单元。第一个单元，要探讨的是 mod 到 ASP 三者之间的关系。好，那15个就是好，因为法文的大家也看不懂。好，那我们就看第一个单元，我是怎
第一单元我们要看的是 mode do 还有 aspect 三者之间的关系。在这个单元里面，我们要探讨的有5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définition des 3 modes indicatif, conditionnel, subjonctif。这个就是5个部分，然后我们再看但如果你说 il semble qu'il ait de la fièvre， 他好像发烧了 ，il semble qu'il fasse plus chaud， 好像天气比较热。好，那我想，因为这个就是隔行如隔山，我的那个笔是家里一直提醒我的，说老师你那个笔，你那个滑鼠要小心，或者那个笔会乱动。事实上那个笔好像还可以画，但是我会画了会斜了，会歪掉了。我对我自己没有什么把握，我就不敢去尝试了。那我每个单元我会有，其实我的东西是我觉得很无聊，就是也没有什么很活泼的东西，用文法也活泼不了。我就每个单元完之后，我就有设计有练习。那这个练习当然就是各种不同的配合内容的一个部分，大概都会有3到5大题的练习。之后我就把每个解答也附在档案上面。所以我们在每个单元的最后是要让老师看一下，就是会提醒学生。比如我的说明完的最后一个画面，我会跟他讲说，也是嘉玲一直在提醒我的，跟学生说，这个本单元附有练习与解答，请同学参阅另外2个档案，他就会过去拿，这样子。所以我觉得我另外这个单元里面，除了是访问学习难点之外，我觉得利用这个数位教材，那我能够做汉化的对比，因为我的单元里面像时态跟那个逻辑关系表达是法语的很大的特色，但是如果能够透过我们因为我国科会计划也做了好多个跟汉化的比较，所以我就利用这个机会，把课堂上我没办法发挥的这一部分，我就放在后面的单元。以上简单的说明，谢谢大家指正，谢谢。